Hello，大家好。Hello，小贾，我是白露，祝你生日快乐呀！感谢你来出演我的第一支 MV。说好的请客到现在呢还没有机会补上，但是我一直都记得。祝你新的一岁更加健康快乐，期待你更多的音乐作品。Happy birthday to you！ Hello， 浩浩，生日快乐！哎呀，我有太多太多的话想要跟你说了，也不知道你这个演唱会的时长够不够，那我就简单说两句吧。刚开始认识你的时候呢，我只是一个纯纯的颜值粉，但是在深入了解你以后呢，我发现我慢慢的变成了一个才华粉，从来没有想到你这么有颜值，这么有趣，还这么有才，哎，真的是还让不让我们活了。然后我希望新的一年你大了一岁，能够永远去做自己想要做的事情，追求自己热爱的事业，然后做真实的自己，也希望你能够成为一名好的歌手、好的演员、好的剪辑师、灯光师、摄影师、导演等等等等，一切你想要成为的身份。然后呢，我希望你能够成为更好的自己，明天一定会更好，你值得一个闪闪发光的未来。祝你生日快乐，希望你的演唱会圆满成功，爱你哦。问各位一个问题，赤橙黄绿青蓝紫哪个颜色的命最好？哪个颜色的命最好？答案是黄，因为黄明昊。你好，黄明昊，祝你生日快乐，每天都活在自个儿的热爱里，然后我们一起录节目的时候更开心，耶、yeah. Happy birthday！ 大家好，我是龚俊，在这里呢，我要祝小贾弟弟啊生日快乐，也祝你生日场个人演唱会圆满成功。Hello， 小贾，祝你生日快乐，也祝你的演唱会能够圆满成功。一天比一天好，一天比一天快乐，加油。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哈尼，祝小学生浩浩生日快乐，21岁，勇往直前，今晚大哥就给你当，好好享受今晚属于你的舞台，预祝演唱会顺利，期待你燃炸全场。 Hello， Justin， Happy birthday to you， 生日快乐，好好努力，期待你的进步，期待更好的你，然后呢今天要玩得开心，跟粉丝在现场一起为你庆祝你的生日派对演出成功。 Surprise， 哈哈，生日快乐，明天就是你的生日啦，在这里要祝生日快乐。另外今天呢，我知道你在广州有非常盛大精彩的这个演唱会，其实呢我是特别特别期待我们浩浩的舞台的，所以呢我也相信现场的朋友一定会看得非常的嗨，我们浩浩一定也会唱得非常的爽，那么希望早一点有机会可以去到现场。在这里呢祝演唱会圆满成功，祝我最爱的浩浩生日快乐，我们好六街见喽。 Hello， 小贾，在这祝你2月18号广州演唱会圆满成功，我现在就在广州，但是明天我就走了，也祝你2月19号21岁生日快乐，人生就这么一次，好好过，加油。祝贾哥吉时吉月吉如风，丰年丰月如风增，增福增财增长寿，寿山寿海寿长生，福如东海长流水，寿比南山不老松。 Hello， 小贾，我是梁靖康，在这里祝你演唱会圆满成功，也祝你21岁生日快乐，保持有趣和热血，早日成为大哥。祝福只有一个，那就送给我最亲爱的小贾宝贝，祝你生日快乐，预祝你的演唱会顺顺利利，希望你下次演唱会的时候能够叫上我当你的助演嘉宾，我唱歌不要钱。最后我还要说一句，阿姨谢谢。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彭昱畅，在这里祝 Justin 生日快乐，福如东海寿比南山，然后呢我要祝 Justin 首次生日演唱会圆满成功。黄明昊，我在这里祝你呢生日快乐啊，然后呢也希望你的演唱会可以圆满成功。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硕鹏，祝黄明昊小贾21岁生日快乐，在新的一岁健康快乐，心想事成，好好享受你的舞台演唱会，一切顺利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谭健次，今天是假想世界的广州站啊，非常遗憾今天没有到场，但马上呢又是小贾的生日了，所以在这里我要祝你演唱会顺利，然后生日大快乐，加油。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王大陆，在这里祝 Justin 演唱会圆满成功，然后也期待他的精彩的表现，
也祝他21岁生日快乐，然后希望他赶快长大，再长大一点，然后也期待他会一直热爱的音乐，坚持做自己，然后勇敢面对所有的事情，爱你哦。小贾，听说今天是你的演唱会，很可惜今天不能到现场，在此遥祝演唱会顺利精彩圆满成功。还有一件大事， Happy Birthday Bro， Yeah， 那希望你在新的一年虽然又长了一岁，但是还是永远能够开心的像个小朋友，永远开开心心没有烦恼，然后永远热爱自己的舞台，热爱自己的节目。好了，我们俩就不用多说了，那个回头见面再慢慢矫情吧，生日快乐 bro。 Hello 小贾，哥在这要祝你21岁生日快乐，你也太年轻了吧，你才21。哎呀天哪，哥都不敢想象了，21岁你取得了这么多的成绩，但是我觉得这些成绩对于小贾你来说才刚刚开始，所以呢哥要祝你的假想世界演唱会顺利举办，今后还有很多成绩等着你，小贾加油。嗨小贾生日快乐，新的一年顺心如意，健康快乐，专辑大卖，演唱会大爆，生日快乐。呜呼，大家好，我是魏晨，在这里要祝小贾贾斯汀广州演唱会圆满成功，同时也祝小贾生日快乐， Happy Birthday。Hello Justin， 小贾你好，我是你的爸爸老白啊，现在是21岁的这个生日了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里面许的愿望全部都能够成真，祝你的假想世界演唱会举办成功，变得越来越成熟，越来越有魅力哦。Hello Justin， 祝你生日快乐，越来越靓仔，祝你演唱会顺顺利利。在这里祝小贾黄明昊2023假想世界演唱会广州站超级圆满大成功，同时也祝小贾生日快乐，想要的都能拥有，想做的都能做成，勇猛向前，开心每一天。嗨我亲爱的黄明昊小宝贝，嗯啊 Happy Birthday， 生日快乐哟，然后呢祝你的演唱会成功成功，顺利顺利，我现在在剧组拍戏，所以没有办法亲自到现场，但是我的爱满满的都在，然后希望大家多多支持我们的黄明昊小宝贝，生日快乐哟！噔噔噔噔噔噔。Hello Justin， Happy Birthday， 又长大一岁了，你的好朋友我在这里祝你在新的一岁，找到自己非常明确的目标，并为之付出努力，获得成功。最重要的是每天都可以开开心心的，然后做你自己想做的事情，然后越来越多的人会理解你，我知道你是一个特别棒特别好的男孩子。怎么有点感动呢，我都想哭了，怎么样，有没有被我感动到？希望你演唱会顺利，所有的努力啊，然后作品啊，然后大家都会很喜欢，给你带来一个礼物，还是我拜拜。小贾，在我的脑子里你好像还只有18、19岁，没想到你都20多岁了，但是20多岁的你居然要开演唱会，这是一件大事，这是一件好事，哥哥祝你演唱会圆满成功，希望你生日快乐，希望你接下来的每一天都能够健康快乐，爱你哦。